卸车去喽！完了，这刚上岗就下岗了，玻璃整碎了，我又换了一家，卸车不行，我装车还不行啊！完了，我这一瞅，又要下岗啊！我开叉车不行，我开大车不就卸车吗？给我走！你看卸的快不，老板？你看你们卸车就是新手，干个活毛毛愣愣的，你看咱卸车就是这么速度，就是这么快，拜拜！这卸车呀，也是技术活，你甭看我这活就拿个棍儿，他一般人他还真干不了。这眼瞅着到地儿了，卸完车就下班了，这车还出毛病了，咋不我先走呢？这倒车也有异响啊，这车不好啊，估计是坏了，没招了，着急下班，着急卸车，那就给油吧，估计一脚油能过卡，走，过不去，我就不卸了，走，这下好啊，行了，卸完车可以下班喽。大车我开不了，我开小车，老板，你看我卸车卸的行不？就是这车咋出来呀？小伙子，赶紧下来吧，听见了吗？明天别来了，再来我得给你跪下呀！我就想问一下，有卸车的吗？啥卸的好赖呀？无所谓，主要能给我卸下来就行啊！我这腰疼啊！